你敢相信吗？在日本东京，曾有一位身份极其特殊的女性。白天，她是东京电力的精英女高管，学历优秀，能力出众，是那个时代无数职业女性羡慕的对象。可到了夜晚，她却过着另一种几乎无人知晓的生活。两个截然不同的身份在她身上同时存在。然而，更令人震惊的还在后面。她离奇遇害后，一名无辜的外国人被认定为凶手，在狱中度过10多年。直到后来 DNA 证据推翻了原判，他不仅被宣告无罪，还获得了6800万日元的国家赔偿。但即便如此，他最终还是被驱逐出境。更诡异的是，案发现场其实早就留下了另一名陌生男子的 DNA。 然而，这条足以改变案件走向的重要线索，当年却始终没有得到真正的追查。真凶究竟是谁？为什么关键证据没有被充分利用？这起轰动日本的悬案至今仍没有答案。今天就让我们完整复盘这起日本最具争议也最扑朔迷离的案件——东电 OL 杀人事件。时间回到1997年，那时候的东京刚经历经济泡沫破裂，看着依旧繁华，私底下却是人心浮动，乱象丛生。3月19号下午5点，东京涩谷圆山町的一栋普通公寓里，有人发现了一具女性遗体。警方赶到现场后确认，死者是被双手勒住脖子窒息而死的，死亡时间大约在10天前，也就是3月8日的深夜到3月9日的凌晨之间。很快，死者的身份让整个东京警视厅感到震惊。他叫渡边太子，当年39岁，他的正式身份是东京电力公司总部的经济调查室副室长。在20世纪90年代的日本，女性在职场上面临着极大的天花板，而渡边太子凭借过硬的能力，成为了这家垄断级巨头企业历史上第一位女性管理层干部，可以说是绝对的社会精英。但在东电总部大楼里，太子是一个极其孤僻的存在。在同事眼里，他几乎从不流露个人情绪，也从不参加任何下班后的聚餐和社交活动。每天一到下午5点，他就会准时收拾东西打卡下班。没有任何一个同事知道他离开大楼后究竟去了哪里。最先发现太子尸体并报警的是这栋公寓房东经营的一家尼泊尔餐厅的店长，名叫葛宾达。因为这间公寓平时就是用来落脚的空房，葛宾达拥有钥匙。警方在调查后发现，葛宾达的作案嫌疑最大，并在2个月后的5月20日以抢劫杀人的罪名将他逮捕。然而，这桩看似普通的刑事案件，却在接下来的15年里，彻底变成了一场司法界的泥潭。葛宾达从被捕的第一天起就坚称自己是无辜的。在1审中，法官认为证据不足，判处他无罪。但在2审中，检方提出了新的推论，法院改判他有罪，并判处终身监禁。此后，葛宾达不断上诉，直到2012年，案件进入再审程序。随着 DNA 检测技术的跨代升级，辩护律师指出，当年警方掌握的证据存在巨大的漏洞。最终的 DNA 鉴定结果显示，在渡边太子遗体和衣物上残留的最关键的生物检材根本不属于葛宾达，而是属于另一个完全未知的男性。2012年，葛宾达在坐了15年冤狱后，终于被宣告无罪。日本政府向他支付了大约6800万日元的国家赔偿，随后将他强制遣返回尼泊尔。而随着葛宾达的无罪释放，东京电力 OL 杀人案在案发15年后重新回到了原点。真正的凶手始终没有落网，他成了日本近代最著名的未解悬案之一。可随之而来的问题是，一个拿着1000万年薪的精英女性，为什么要在每天下班后，甚至在生命的最后时刻，执着于在涩谷最脏乱的街区出卖身体？而那个在现场留下 DNA 的神秘男人究竟是谁？为了找出真正的凶手，日本犯罪侦查专家神谷英一曾对当年的现场和死者的生活轨迹进行过一次深度的心理侧写。根据案发当晚深夜11点45分左右的目击者证言，有人看到渡边太子在遇害前不久，曾与一名长相看起来很像外国人的男子并肩走在圆山町的巷子里。这个外国人模样的男子被普遍认为是最后一个见到太子的人，也是案件的直接实施者。但神谷英一在侧写报告中提出了几种完全对立的可能性。首先，凶手可能是太子在街头随机拉到的嫖客。如果是这样，案件很可能是一场偶然发生的抢劫或激情杀人。凶手年龄可能在20到30岁之间，作案动机单纯是为了太子随身携带的现金。但第二种可能性则阴暗得多。
神谷英一认为，不能排除这是一场经过精确计算的预谋作案，凶手有可能是太子在长期接触中产生的仇人，年龄可能偏大，在40到50岁之间。他或者是对太子还有极深的个人怨恨，或者他只是一个执行者，在圆山町的黑暗巷子里还站着一个从未露面的幕后主使。正是因为这两种截然不同的侧写方向，围绕着渡边太子的死，在过去的近30年里演变出了3个足以拆解当时日本社会阶层黑幕的推论。第一种推论藏在渡边太子白天工作的写字楼里。渡边太子对自己的职业生涯有着近乎偏执的追求，这很大程度上源于他的父亲。他的父亲同样任职于东京电力公司，是太子从小到大最崇拜的人。但在太子读大学期间，父亲突然因病去世。毕业于庆应艺术大学经济学部的太子，随后进入了东电总部。他被分配到了最核心的部门，负责国家能源政策的对接，以及电力事业的成本分析与协调。由于工作表现极其出色，他一路晋升为企划部经济调查室副室长。我们要知道，在20世纪90年代的日本职场正处于男尊女卑思想的固化期。当时社会默认的规则是，女性进入企业只是负责端茶倒水和复印文件，结婚生子后就应该主动辞职回归家庭。而渡边太子作为东电历史上首位女性干事，打破了所有的常规。这种前所未有的晋升，在全公司由男性主导的管理层内部引发了极大的震动。太子在工作中是一个极其严厉甚至不近人情的人，他对成本的核算卡得非常死，这也意味着他极容易在不知不觉中挡住别人的财路和晋升通道。在当时，公司内部关于他的嫉妒和流言蜚语从来没有停止过，因此有人认为太子在职场上长期积累的矛盾，最终让某些利益受损的人动了杀心。他们通过跟踪太子发现了他下班后的秘密，并利用这一点在风俗街对他实施了报复，这样既能除掉他，又能顺理成章地将死因归咎于他混乱的私生活。但这仅仅只是这间大楼里最浅层的秘密。在围绕这些案件的所有猜测中，最让人感到不寒而栗的是所谓的反核电阴谋论。案发后，日本所有的主流媒体都像是达成了一种默契，他们几乎不去报道渡边太子在东电的高管身份和工作成就，而是用大量的头版头条巨细靡遗地描写他每天下班后如何在涩谷街头拉客，他的精神状态如何失控，他的私生活如何堕落。这种极具引导性的舆论风向，让一部分调查记者产生了怀疑。根据当时长期盘踞在涩谷圆山町的一名地下帮派头目后来的回忆，太子虽然经常出没于那一带，但他其实并没有像媒体说的那样频繁地在街头毫无底线的拉客。媒体的报道更像是在刻意丑化死者，引导公众把注意力集中在风俗纠纷上。那么媒体到底在掩盖什么？作为企划部经济调查室的主管，渡边太子当时不仅是东电的精英，更是连接通产省与电力巨头的核心桥梁。他所在的部门直接参与向日本政府提交国家级的能源政策建议。更关键的线索在于太子的父亲。太子的父亲在去世前曾任东电法务部副部长，曾被视为未来的董事人选。但他因为在公司内部公开撰写了一份指出核电存在严重安全隐患和风险的报告，随后遭到了高层的联合打压和降职处分。而太子进入东电后，几乎继承了父亲的理念，在他的桌子里长期存放着他每月撰写的1到2份研究报告，课题涉及国家财政、税制及其运作对电力事业的影响。这些报告在公司内部的专业评价极高，但因为内容直指核电建设背后的巨额成本黑洞与潜在风险，太子在内部遭到了极为严重的排斥。有推论认为，太子在调查中触碰到了某些不可触碰的财阀利益，或者是国家级的核能黑幕，并且他正准备将这些父亲未能公开的资料公之于众。为了防止秘密泄露，东电内部的某些势力雇佣了黑道清道夫，在圆山厅对他进行了定点清除，随后通过操纵媒体散布假新闻，彻底将他的社会信用抹杀。这里有一个非常反常的细节，如果凶手的目的只是为了掩盖秘密，那为什么太子死后他藏在身上的某些东西没有被全部销毁，反而出现在了一个最不可能的地方？正是这个细节彻底推翻了前2个完美的阴谋论，将一个极为真实的嫌疑人推到了手电筒的光照之下。要理解这个细节，我们需要先回到圆山厅的地下秩序。
除了高层的阴谋，太子的死还有第3种非常接地气的解释，那就是他触犯了巢鸭地区黑帮的行业规矩。当年在涩谷原山町地下的非法交易，实际上一直被巢鸭一带的黑帮势力暗中控制。按照当时的黑道规矩，任何在街头拉客的人都必须按月向当地的组织缴纳一笔所谓的保护费或者上纳金。但渡边太子没有交，他不依附于任何风俗店，而是直接在街头向路过的男性搭讪，这就是行业内所谓的直拉客。不仅如此，因为太子本身并不缺钱，他出来做这件事更像是一种心理上的病理宣泄，所以他收费非常低，有时甚至只要几千日元。这种行为在黑道眼里不仅是严重的逃税，更是恶性价格竞争，直接砸了附近所有风俗店和黑帮的饭碗。因此有黑帮成员因为利益冲突，在警告无果后对他痛下杀手，这在逻辑上完全说得通。关于这一层，日本著名的民俗研究者桥本精明曾提出过一个更离奇的说法。他声称自己通过灵视在案发现场附近与2个灵体进行了沟通，对方告诉他，太子根本不是在那间公寓里遇害的，第一现场其实是附近的一家情人酒店，而真正的凶手名字后半部分叫做浩义。虽然这种通灵的说法无法作为法律证据，但它却意外地和警方后来内部排查出的一个现实人物产生了一种诡异的重合。在戈宾达被无罪释放，高精度 DNA 技术介入后，现场的物证呈现出了完全不同的面貌。当年的法医鉴定显示，被冤枉的尼泊尔男子戈宾达是 B 型血，但在渡边太子的衣物、嘴唇、下体以及双手指甲缝里，警方提取到了大量的唾液和皮肤组织残留，这些检材全部指向同一个人，一个血型为 O 型的未知男性，而且现场发生过明显的劫掠，太子随身携带的钱包里大约4万日元的现金全部不见了。但最重要也最让人不解的物证是太子的月票夹。案发后不久，这个月票夹在东京都丰岛区巢鸭的一户普通民宅的院子里被发现了。这户住宅的院子四周被2米多高的水泥围墙死死包围。警方现场勘查后断定，月票夹绝对不可能是掉落的，而是有人从围墙外面的马路上用力扔进院子里的。这个距离案发现场10几公里远的巢鸭院子，顺藤摸瓜的将一个叫连田一雄的男子拉进了警方的视线。连田一雄当年40多岁，身高170公分左右，体格非常健壮，有多次盗窃和伤害的前科。根据原山町几家深夜居酒屋和拉面店员工的回忆，太子下班后经常会去这些店里休息。因为他行为举止高雅，店里的熟客和流氓都叫他恩将。当时在原山町的风俗圈里盛传着一个消息，恩将是一个大公司的有钱人，每天包里都装着大量的现金，而连田一雄正是这些居酒屋的常客。一名酒吧的女员工后来向警方证实，在3月7日的晚上，也就是太子遇害前的一天，她曾亲眼看到太子和一名体格健壮、长相酷似连田一雄的男子并肩走在一起。那次之后，太子就彻底失踪了。这名女员工说，她当时以为太子只是被警察抓走了，直到后来看到新闻才知道他已经死了。更让人怀疑的是连田一雄在案发后的反常举动。3月9日太子遇害后，连田立刻从原山町彻底消失，躲回了荒川区的老家。直到几年后，当他得知尼泊尔人戈宾达被判处无期徒刑，案件已经结案之后，他才大摇大摆地重新回到了原山町。回来后，他立刻与一位大自己12岁的女性结婚，并迅速迁移了户籍，试图洗白身份。居酒屋里的熟客还回忆起一个细节，连田一雄的反侦查意识极强，他即使在餐馆里抽烟，也会小心翼翼地把烟头和烟灰装进自带的塑料袋里带回家。他似乎非常清楚，绝对不能在任何公共场所留下自己的 DNA。 那么那个被扔进巢鸭院子里的月票夹和连田有什么关系？巢鸭当地一家名为 Est 居酒屋经营者在多年后终于透露了一个隐藏了10几年的秘密。他说，当年居酒屋里有一个叫织田的厨师，织田和连田一雄是20多年前在监狱里服刑时认识的生死之交。案发那段时间，连田一雄因为没有固定住所，一直借住在织田位于巢鸭的公寓里。而那个发现了太子月票夹的民宅围墙，距离织田的这间公寓只有区几百米。一切在逻辑上都闭环了。连田一雄在原山町抢劫并勒死了太子，拿走了现金。在逃回巢鸭织田家的途中，为了销赃，他顺手把没有现金价值的月票夹扔进了路边这户人家的围墙里。
居酒屋的老板坦言，当年因为害怕遭到连田一雄极其残忍的黑道报复，他和织田以及周围所有的知情者都选择了对警方保持沉默。而最决定性的证据是，连田一雄曾对身边的同伙说过一句话：恩将那可是东京店里的精英啊。这说明他从一开始就知道太子的身份。最关键的是，连田一雄的血型正是 O 型。既然所有的线索、逻辑甚至血型都和连田一雄高度吻合，那为什么警方至今没有将他定罪？这面存在着日本司法史上最让人无奈的时间差。在1997年案发初期，日本警方的 DNA 提取和保存技术还相当原始。当时警方急于结案，将所有的注意力都集中在尼泊尔人戈宾达身上，甚至在一定程度上忽略甚至隐瞒了现场发现的其他血型检材。当2012年戈宾达被无罪释放，案件宣布重启调查时，时间已经过去了整整15年。在这15年里，由于长期的酗酒和逃亡压力，关键知情者那位住在巢鸭的厨师织田，早在2002年11月就被发现死在了大冢的一座公园里，死因充满疑点。而核心嫌疑人连田一雄也在随后的几年里相继离世或彻底失去了线索。当年在现场提取到的那份属于 O 型血男性的 DNA 虽然保存在警方的档案库里，但因为嫌疑人已经死亡，无法再进行合法的活体样本比对。根据日本法律的疑罪从无原则，这桩案件在法理上已经永远失去了将真凶绳之以法的机会。渡边太子的一生最终定格在了1997年那个寒冷的深夜。白天，他是走在日本经济体制最前沿的巨头精英；夜晚，他沉沦在霓虹灯最暗处的瓦砾之中。有人说他死于写字楼里的利益博弈，有人说他死于跨国的能源阴谋，但最终的证据却把我们带回了一个最冰冷的事实：他或许只是在那个深夜不幸遇到了一个潜伏在暗处窥视着他钱包的 O 型险恶魔。这起轰动日本的东京电力 OL 杀人案，最终随着知情者的相继离世，连同那些消失的核电报告和地下的黑帮规矩，一起被永远的埋葬在了东京的夜色之中。我是老九，记得点赞关注，我会持续更新，带你复盘更多经典悬案。